21天。121天。走的吗？从第一节读到第八节，第一节读到第八节，走的吗？一二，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，他必叫你的脚摇动，保护你的犹大儿，保护以色列的耶和华儿，也不睡觉，保护你的是耶和华。耶和华在你右边引领你，白日太阳必不伤你，夜间月亮必不害你。耶和华要保护你，免受一切的灾害，他要保护你的性命，你从一路耶和华。感谢主的恩典，咱继续来教功这个课程啊。应用神的道，我哪里能用？这个经文很多人都用，是不是应用错了？我哪里用错了？白日太阳必不害你，夜间月亮也不伤你。来吧，你出你入必蒙福，是不是这么应用？有没有应用错的？有，太多了。感谢神的恩典了，我呢都是神的儿女了，干什么都顺利了，对不对？心想事成，出门见喜，卡等着捡钱，对不对？说都能想的，原言怎能？那么这段经文说，我要向山举目，为什么说山呢？我要向山举目，山指的谁？我向山举目。这是耶和华说的山寨，那在旧约就说山。为什么向山举目？你看亚伯拉罕上山，上不上山？摩西发布律法上山，是不是上山？今天上山，耶稣基督五米二也就上山，干嘛上山？谈论世界末了上山，他的脚臂站在耶路撒冷朝东的橄榄山，是不是经常提到山？这个山指的谁？指的神，神是我们的山，是不是啊？他是最高的，代表着高，灵性上高峰，他是我灵性的神，对不对？他是我的山寨。他是我的避难所，他是我的逃城，他是我的盾牌，对不对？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圣经经常提到山，西乃山、巴布律法、橄榄山，是不是啊？加密山，对不对？橄榄山上面有橄榄，橄榄是代表出油的地方。橄榄是不是出油？加密山征战的意思，对不对？西乃山颁布律法，生死为奴的意思。那么这里头提到，我要向山举目，就指向基督举目，对不对？我的帮助是从基督而来的，因此你不要把这段经文往肉体上应用。我的帮助。这个我是新造的我，不是旧造的我。对，我们不要把这段话说成是我的肉体，要说成我的肉体。你操练的不是操练别的，是操练肉体。对，现在就要操练，我的帮助就要在新人里见到，肉体没有了，肉体定死架了。我的帮助，我的帮助不是我的帮助，他是我的帮助，他不是我的帮助，他是我的山寨，他不是我的山寨，他是我的。高台，它不是我的高台，对不对？它是我的磐石，它是我的磐石，它不是我的磐石。
他是我的救主，他不是我的救主，他不是为拯救救人。那么这个地方应用主的道就往这上面应用，好不好？你应用错了，特别诗篇这里面有很多的经文，很容易掉到肉体，一掉到肉体，你操练的是肉体，你说话有的时候我就一听我就能听出来你是在肉体里应用主的道，还是在属灵的生命中间应用主的道。你往哪应用，我就能听出来，你信不信？是，对不对？咱们都是神的儿子，咱们都是神的儿子，所以呢，咱们出入必蒙主保守。对不对？你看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这是万化，是不是？下面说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。向山举目，山就在旧约里的就说耶和华，耶稣的名字也叫耶和华。我说旧约那个耶稣还没道成肉身，就是圣子还没有道成肉身的时候，他不叫耶稣，他叫圣子，对不对？他没有肉身，他有了肉身的才正式给他起名叫耶稣。马太福音第二章是不是这么说的？是，他有肉身之后他叫耶稣，他没有肉身的他叫圣子，他也叫耶和华，地上耶和华是我从天上耶和华那降雨所的嘛，地上耶和华指圣子耶和华，天上耶和华指圣父耶和华，对不对？对。他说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，那个源头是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，所以他向山举目，他必不叫你的脚挪动，不叫我的脚挪动。不叫我就肉脚丫子哟，对吗？来，他并不叫我的脚挪动，这说的是肉人是灵人，灵人说的是道成肉身这个脚，分给我们那个属灵的脚，有肉身但是是道成的。我们那个重生的人有没有肉身？有我刚说完了，有我们。从神生那个生那个身体有没有肉身？有。什么肉身？道成。记住了，你有一个道成肉身的肉身，你还有一个被造的肉身，但这两个你必须把分开。你不能应用主的道的时候，把这个句话往那肉身上，它必不使我的脚摇动，就我这里肉体的脚摇动，行吧？他必不叫我的脚摇动，那个脚是指你的肉脚，还是指属灵的？属灵的。我说你能站得稳，是属灵的生命站得稳，跟着肉体的站不站得稳？没有，他这没有脚，他就一个两个脚都没有的，他也能站得住。他是哪个站得住的？在属灵的生命中间站得住，把根基扎在基督的磐石上，他没有脚，他也能站得住。这说的不是你肉体的脚。对。你要应用错了呢？就会把那句话往哪应用了？肉体，对不对，弟兄姊妹？并不见我的脚挪动。咱现在这每个弟兄姊妹都操练这些事，就往灵上应用。我叫你早晨起来第一眼睁开眼就说：“活着不再是我。”你还往肉体上应用？活着都不是你了，你往那肉体上应用？谁活着？基督活，基督活能往哪应用？往属灵的重生的人，从基督来的人，这是我的身体，往那个身体上应用，好不好？就往属灵身体上应用，应用来应用去，你操练习练心窍现在通达了，开口就往灵上，睁开眼就往灵上想，对不对？你早晨一起来，你第一件事就都没有我了。这世界上不存在我，我哪知道？活着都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。他并不使我的脚摇动，往哪应用？啊？
可能旧约的人呢，他们根本不明白，他就往肉体上，因为旧约的律法那个记号是刻在哪的，他可能就是往那应用。但今天你读这段经文，不能往肉上应用。你要往肉上应用，就跟那财神的夫人有应用错的。回家我给俺丈夫做个财神的夫人，俺丈夫是一个什么呢？君子，俺就是一个财神的夫人。错没错？错了，错了。你丈夫是影子，你肉体也是影子，你不能活在肉体中间给你丈夫做财神的夫人，你要活在生命中间给基督做教会，是基督财神的夫人，不要肉体是财神，你丈夫的财神夫人，你肉体只能给你丈夫做妻子，你不能给基督做妻子。你肉体给基督做妻子，基督也不要，因为基督是属灵的，不要肉体做妻子。他要你，你是什么呢？属灵的身体，我的身体给你，我的要你长大了，我的要回来，我的血赐给你，你长大了，我的要回来，对不对？建造在基督的灵工上，你不能弄错了。现在就是箴言书31章，弄错的多不多？多的是的，因为他没明白，他就往那乱弄。一用应用就应用错了，一应用错了，第一件事想到哪里了？想说想生活。今天咱们不是叫你想肉体想生活，圣经就要把你指引出来，把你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。什么叫平安的？生命之路叫平安的路，对不对？生活之路就不平安的路，对不对？生活哪有平安呢？你们在地上要有苦难，你们在火里面才有平安，你在生命中间才有平安，你在世上你在肉体中间没有平安，好不好？你抓阴虚不能给肉体抓阴虚，俺的孩子围绕着俺的桌子都是橄榄呆的，俺的孩子都是橄榄呆的，那完不完了吗？完不完了？你天天这么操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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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操练去，操练肉体地主还很会用金钱，你这能金钱吗？你操练的是肉体，衣服少不少？这是少，就根本就没有衣服。保罗是说的含蓄的，操练肉体没有衣服，听懂了吗？唯有金钱，凡事都有衣服。你看，金钱说凡事都有衣服，什么叫金钱？你要过去见，你要介绍个三岁会面，你一讲金钱，你猜他们给你往哪讲？肉体生活，过得胜生活，金钱生活，属灵生活，是不是都给你这么讲？那大王真的没一个过属灵生活，越过越有罪，越有罪，要是刚才谁敢说谁不犯罪？是不是没明白？那么今天咱查这段经文，这段经文是指灵人，是指肉人。是指基督给你的重生的生命，是给你老亚当给你的生命。我的脚并不摇动，是不是啊？并不摇动代表站住的，属灵的生命站住，扎根在基督身上还是不摇动的，对不对？保护你的并不打你，保护谁的？保护灵的。假如要是保护肉体，那事情就矛盾了。不要怕他杀身体，他能杀了身体，杀不了灵魂。哦，就没保护身体，就把肉体给杀了，这不没保护吗？所以一看到圣神就前后矛盾啊！哎呀，这神的话这信不来，这前后矛盾的、啊。这保护你并不打盹，这最后我要被杀了。我哪应用的？是他怎么领受？领受错了是不是？领受错，因此他应用到的时候，在实践中间应用到遇见环境，他就开始埋怨。你不是保护我的并不打盹吗？那你怎么还没保护我呢？他保护哪个我？肉体的我。但神应许的是保护哪个我？人都要扑倒，扑倒的是哪个？肉体。那么你今天你们都是神，神是哪个？灵人。我曾说你们是神，那是神的是哪个？他保护那是神的，他保护那是神的才是神的儿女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是神的，是神的，是神生的，神保护神生的。
对不对？对，神不保护不是神圣的，你的肉体是神圣的，所以你的肉体有什么患难你都能过关。你的肉体无论遭遇什么事你都不会埋怨，你都不会发怨言，你都会感谢神赞美神，你都会在环境中间欢欢喜喜盼望神的荣耀。阿门，盼望你的荣耀，就是在那患难中间盼望神的荣耀。千万别往肉体上应用，你这一应用错了就出现问题了，好不好？就这段话能不能应用在肉体上？往下看，保护以色列的，这时候保护以色列的，一天保护以色列就保护了以色列，是吗？不是。那这就以色列是哪个以色列？属灵的，属灵的以色列。我们里边这个属灵生命都是以色列，真以色列民，对不对？对。肉身是以色列民，不是真以色列民。这句话已经告诉你了，唯独从前生的应许的才是以色列民。应许的是不是灵生的？是。那么什么叫应许的呢？凡从神生的，凡接待他就是信他名的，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。这当然不是从血气生，已经告诉我不是血气生的。那咱肉身是不是血气生的？是。不是从人一生的，咱们肉身是不是从人一生的？是。不是从情欲生，咱们肉身是不是从情欲生的？是。那么他的应许是什么？保护以色列。那保护以色列是真以色列，他的保护。假以色列是地上以色列，他就任凭的别个国家就掳掠他，是不是？希特勒杀他，不保护他，因为保护以色列的，这以色列是真以色列，属灵的，是属灵的。属灵的以色列，不是属肉体的以色列。就罗马书九章的那句话就成就在这里，我们看到所有的经文都得往属灵生命上想，好不好？怎么样？就他说说，你孝敬父母在世长寿，这句话是叫你选，不是你孝敬父母在地长寿。那在地长寿，那么杀身体杀不了灵魂，没长寿，被杀了。被杀了是不是来生来生应许？叫你得来生应许。那么有今生应许，孝敬父母在世长寿，这是第一条带应许的诫命。我为了长寿，所以我要守戒律。我要守什么戒律？孝敬父母在世长寿。完了，彼得没孝敬父母，把父母都撇在天下。完了，约翰也没孝敬父母，把父母撇下。完了，那个以利沙也没孝敬父母，为了跟从以利家，他把父母撇下来。都没孝敬父母，这事是矛盾了。就是关键的时候，这里就说，他必不叫你的脚劳动。这个必不叫你的脚，这个你的脚是谁的脚？这是走路的脚，这不是地上的脚，这是天上的脚，是走灵之路的脚，是真理这里面的脚，是奇数的脚，是属灵的脚，是道成肉身的脚。听清楚了吗？你这句话你要听清楚，你会应用错的。你就看着经文，俩眼瞪着经文，你会说错话的。这定瞪俩眼说什么话？说胡话，是不是？瞪俩眼就说胡话。咱们现在正好说，不往肉体上应用，才叫说正话。往肉体上应用，上上跟我讲说什么话？反话。你说反了，你跟神的真理反。你为什么领受不了？就是因为你反了，你跟真理反了，你不是跟别人反了，是不是？因为他按次序解经，这段经文就变成了肉体上的事，按照经义解经，这段经文变成属灵的事，对不对？用属灵的话解释给属灵的人听，解释给属灵的人听，不是属灵的人，是属灵的人听。用属灵的话解释给你的重生那个属灵的人听，不是给你外面这个人听。你这个耳朵通到了，你必须传递给他，叫他听，不是给他听的，是给他听的。属血气的人并不领会，你给他听，他领会不了神的道。只有给属灵的人听，他能领会属灵的道。你不要以为听明白道的是这个人听明白，而是里边这人听明白了。
光照是哪个名人广告，是不是啊？嗯。实在是奥秘。咱们就可有可能就是一念这段经文，就是边有的人会唱着歌，边唱边的往肉体上想，边唱边往肉体上想。而我唱的歌，我是边唱边往灵上想，边唱边想，这不是对肉体说的话，所以我才能给你查这段经文。因为我里头的是属灵的，所以我因此我给你查的时候，我给你查出属灵的亮光。往肉体上领受的，他查不出属灵的亮光，唯独往灵上领受的，才能看到属灵的亮光。我将所见所闻的见证，我都没看见，我给你见证保证不是真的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你弟兄姊妹也听我讲，都听了这么长时间了，都从这一个口出来的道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你就知道我这个口里所出来的道是不是从神来的？是的。还是我自己在那瞎掰？从神来的。瞎掰他掰不出来水平的事儿。嗯。他保证不住，他走来走去的，他是模仿别人，模仿来模仿去，还掉进肉体，还掉进生活。嗯。他离不开生活，离不开肉体，对不对？嗯。因为他不是神兴起的。刚才在讲的宋宝宝讲道讲完了就哎，他好几个人帮他讲，他最后他嗓子说不出来话来。我这一年四季在讲，一年四季呀，很少有休息的时间，除上传的时间就开始讲道，唰唰唰唰就开始讲。2017年的那个同工会，那个同工还没上传，因为来不及上传。2016年的，哎呦。2016年的就没上传，我何等着急呢，对不对？有的人他不知道，没看见神迹，你就看见神迹，就是神在我身上的神迹。我一个人讲的，一天讲四讲，连续讲，连开着我们俩就最远的路程是1600多公里，两天跑吧，一天跑吧800公里，公里呀，800公里呀，3000多里，两天跑吧。从四川的到那个阳春那个地方就那么远路程，从上海到深圳有那么远的路程，我们曾经就跑这么远的路程。你想坐跑800公里，坐在车里什么感觉？有累有困有乏，对不对？那可不像你坐那个坐飞机上了，你睡觉就行了。你俩眼珠都瞪着，他眼珠瞪着，我眼珠也得瞪溜了。我自己开车，是不是？对呀。特别是那盘旋的，是不是弟兄姊妹？是。但他嗓子还能讲出话，因为不同的地方就有不同的那个水土，不同的水土一般的人是不服的。但我们在哪个地方都行。嗓子没哑，还能讲话，不是神奇吗？是。有的人看不见神奇啊，正如耶稣基督说的，说的这些人，那些法利赛人不知道什么叫神奇啊，想求神奇啊，对不对？弟兄姊妹，要是一个普通的人，他讲话的老师40分钟一堂课，对不对？一天就两堂课。我是4堂课，40分钟，将近80分钟，70多分钟，将近80多分钟，每一次都延长时间，70分钟到点了，他就给我打手势，我知道到点，到点有的时候没讲完的课题，我不能就停下，而继续往前讲，讲到了基本上是80分钟左右。你想想，我一天讲4讲，完了之后换个地方，有的时候就连夜就走上下一个点，下一点第二天又讲。讲完了之后呢，再跑到那个地方再讲，也没有休息的时间，对不对？有的人只觉得这道啊，都知道都明白。假如就给你解释这段经文，你怎么解释？你可能大笼统的就把这段经文就解释了，时间121天，是不是啊？就笼统的就过去了，你看这脚摇动，哪脚摇动？
不输啊，哪脚赢的？属灵的脚，重生的脚，道成肉身的脚，是不是啊？神儿子给的脚，不是你的肉脚，不是亚当给你的，对不对？能听的耳不是亚当给你，能看的眼不是亚当给你，基督给你的，对不对？你都往这上面领受，你每天你领受道理是对的，那么应用道理应用对的，才能操练好这个属灵生命，这个生命才能操练好。你要操练，每个基督徒都得操练，操练肉体基础还少，不让你操练肉体，别往肉体上操练。是不是这么说的？操练肉体基础还少，唯有金钱，金钱是往属灵的生命上操练。提炼心窍，好不好？不然的话，有一天被盗的就有你一个。你不信？你不操练，你有一天被盗的人中间突然发现你，你说你还不知道自己咋回事呢，就被盗了，还觉得被盗是对的。稀里糊涂被魔鬼拉下去，现在稀里糊涂被魔鬼拉下去多不多？多的是，多的是。讲这课题不是，就是孔雀来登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课题我是早早就说过的，只是没讲，到了多远讲？是不是？讲给你们，全国的弟兄姊妹都能听见。感谢你。在网上都能听见，听完了之后呢，每个弟兄姊妹每一天都在听，好不好？你不说你领受对的吗？你领受真道，你领受真道要不要应用对呀？这东西对上就用，道理都对的，不能说话的时候就露馅了，你一弄就露馅了。有的人一说话，哎，我这心里头老难受，这说话就露馅了，是不是露馅儿？那皮儿没包住的露馅儿。对不对？好，往下看啊。保护以色列者，也不打盹，也不睡觉。就说神是不打盹不睡觉的，是不是？不打盹不睡觉，说明他是时时看着你的，因为他不需要打盹，也不需要睡觉，他没有困乏。对不对？就是说，少壮的狮子有忍饥挨饿的时候，狮子少壮的时候最有能力的时候，有没有忍饥挨饿的时候？少年人也有疲乏困倦的时候，但耶和华却不打盹，却不睡觉，因为他没有肉体，因为他没有困乏。少年人有肉体，他就具备困乏，对不对？就告诉你，不要依靠自己的肉体，不要在肉体上操练。那在哪操练？金钱，在属灵的生命中间操练。把每一句圣经的话，哪怕它是旧约的，你查出来，你也要往属灵上应用，好不好？他们记过旧约的人没明白，你现在明白没？明白。你明白就把每一句话都往属灵的生命上操练，别往肉体上操练，好不好？好。行没听明白？保护你的是耶和华，那个保护者是耶和华。耶和华是神，无限的神，他是大有能力的，他来保护你。你别找找这来保护你，找找那来保护你，谁都不是你的保护。谁是你的保护？保护你这是耶和华，这一下就告诉你了。谁都不是你的保护，只有一位是你的保护，就是耶和华。对不对？你求这个保护，求那个保护，都不是你的保护，对不对？你求错了，你靠错了，你靠人都不能保护你，就耶和华是你的保护。往下看，耶和华在你右边，你为什么说在你右边呢？啊？右边代表着能力，对不对？右手托住你代表的能力，他坐在神的右边代表的能力，对不对？右边是能力的象征，听明白吗？所以在你的右边，白日太阳并不伤你。我哪讲了？这不太阳吗？并不伤你，白日太阳。
他伤不了邻人，他能杀肉木，他伤不了邻人，太阳伤不了他，月亮害不了他，对，那哪灵用？灵用。他现在就操练这件事，好不好？好。看谁能操练了，谁操练了的，将来你的冠冕奖赏是他们都往灵上操练。你没拿几块白白人看给你上我，哎，我这怎么长长得翘大了呢？是吧？夜间月亮不害我，哎呦，我是怎么长老年斑了呢？已经用错了。你这个人该老还要了，该归入尘土还归入尘土，因为他本身是尘土，他仍要归入什么？你把神的道都往灵人上应用，不要往肉人上应用，不对了。这叫按正义，正义是什么？圣灵的意思就是正义，这是没有按照什么呢？哪个正义啊？是不是这个义？是不是？是按正义。分解什么道？今天按正义分解，不是按照你自己的私欲，好不好？因为他圣经他不会前后矛盾的，圣经也不会说话呢，跟他自己的真理，跟他神的真理是反对的。圣灵来了，要为主做见证。他圣灵来了做的见证，跟主耶稣基督所做成的救恩会不会反对的？不会，不会反对的，一定不会反对的。因为这句话就这么说的：白日太阳必不伤你，夜间月亮也不必不害你。还哪个你？忠诚的你，从真道成的，是不是啊？道成肉身的你，不是白日太阳必不。伤你，夜间月亮并不害你，不要往这上，往这上都矛不矛盾了？矛盾。那白日你还得打太阳了，你得打个什么？天上下雨了，你还得打个什么？天上下雨打什么伞？雨伞。太阳太毒了，你打什么伞？你干嘛打伞？不害你吗？不伤你吗？你打什么雨伞呢？你不要把这段经文，这是他说我的话是灵是生命，不要把这段经文往肉上瓜葛，一瓜葛是不是出问题的？谁把这句话往肉体上瓜葛，谁将来就得被盗，对不 对？谁把圣经的话一定往每一天都操练往肉体上瓜葛，谁早晚就被盗，早晚不得，你就是被盗抵挡真道那伙人，因为你操练的是哪？肉体，你并不操练心灵，你并不操练金钱，因此你会抵挡救恩的。你是以为那些抵挡救恩他是愿意的，因为他天天活在肉体中间，天天操练在肉体操练，所以最后抵挡救恩了。晚上过喽，晚上有讲行为喽，晚上讲好行为喽。你看看，哦，这晚上讲那行为是能看得见的错喽。耶稣可以讲，但你完全不能讲。耶稣说叫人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，看见你们的好行为，说没说？说。有的人现在就抵挡我，就说完号说的好行为啊能看得见，其实那个好行为是看不见的，新人的行为是看不见的。你说傻不傻？傻。其实他们就想在肉体情欲中间活着。对，是。他就给自己肉体情欲找个放纵情欲的机会。我讲的放纵情欲一下刺激到他，刺激的不轻啊，刺激的有多个癫痫病了。对不对？因为我讲的不可将你的自由当做放纵情欲的机会，这个道是圣经的道。是。那咱们今天在情欲中间活着侍奉神，还是脱离情欲在侍奉神？脱离情欲。除去你们的死刑，侍奉永生的神，还是不用除去，光洗净心就不用除去行为，死人的行为呢？那哪来的好行为呢？彼得是狼门下的，他都站起来，能不能看得见？能看得见。好行为，坏行为。好行为。耶稣使生在瞎眼的人能得看见，是好。
好行为怪行为，好行为，好行为，能不能看得见？能，看见。要不然先以撒是好行为怪行为，好行为。该隐现金是什么行为？坏行为。无撒赴约会是什么行为？坏行为。亚当在跟无花果树那个叶子边头写的好行为怪行为，坏行为。施拿地见到巴比塔好行为怪行为，坏行为。拿来压比库献香炉，好行为坏行为。所罗献祭，好行为坏行为。你怎么知道？亚伯献祭，好行为坏行为。好行为。两个行为，两个行为，有的人愣不给分，就弄到一起，不要行为了，好的也不要，坏的也不要，反正都不要，从人来的不要，从人来的也不要，反正都不要行为。能看到的都是坏行为。心里要混乱。有没有那么信的？有。道没领受对，对不对？对对。道没领受对呀。让人呢看着你的好行为，边站践踏的日子就有问题。对不对？对。太阳光体照在天上，有出来光体。大的管理咒，小的管理也能不能看见？这是上帝创造的大能，是不是啊？他就要显明这件事，他把光照出来，对不对？嗯。亚伯拉罕代表着什么呢？信。信。以撒代表着望。雅各代表着爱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么亚伯拉罕表明那个大的光体，神表明那个光体，亚伯拉罕表明大的光体，雅各表明那个小的光体。那么他的十二支派表明的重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我们这个解圣经就按这么一分解，他为什么要把这个亚伯拉罕高高的举起来了？是不是要摆列那个天空普照在地上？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和以色列十二个支派，是不是都在圣经里记载的？记载的目的是什么？那么我们就是世界光啊！说说我们就是世界光，你们就是世界光，应当摆列在天空，普照在地上。那这个你们是世界光，这是光吗？不是。这是不是光？是。这生命就是人的光，这生命就是人的光，对，对不对？你们是生命，是不是世界的光？是。要照亮一切坐在黑暗中死荫里的人。是。那么我说亚伯拉罕是光，你相信不相信？是。亚伯拉罕是哪个光呢？天上的光。就创世纪里的太阳光就代表了亚伯拉罕，月亮光就代表雅各。那十二支派呢就代表着星光，星是十二代表完全的，对不对？它就代表着日光、月光、星光。可以讲着亚伯拉罕那个地方可以从三个角度去讲，对不对？它可以讲圣父、圣子、圣灵。亚伯拉罕代表圣父，对不对？以撒代表圣子，雅各呢代表什么？从这三个角度去讲，还从信望爱去讲，从光体去讲，对不对，弟兄姊妹？所以这圣经奥秘就奥秘在这个地方，它表面看成字儿，实际看它是灵，对不对？它里面隐藏的灵。往往人看的就是第一眼看的字呢，对不对？第一眼看的字呢，你是怎么看也看不明白。当你突然发现里面不是字，是灵，是生命。他说：“我的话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”当你看见生命的时候，你所认生命得到造物了，得到光照了，对不对？这就是神的话一解开，发出什么呢？亮光，亮光，是与人灵魂通达的。你从前你看的圣经看累死你，对不对？你就看着一大篇篇的，你没有分辨，你就看都是生活上的事儿，遵守主的规条，别犯罪，就这样就行了。现在
在这里头活的人多不多？多，对不对？好好做点好事，因为主说了，叫人们看见你的好行为，好好表现好行为，不是里边的生命显明出来的，不是宝贝放在瓦器里显明出莫大的能力，是出于神，而不是出于我们。他非要帮助你去做好行为，最后做没做成功？没有，没做成功，没做成功，他也在聚会。他聚会，你今天你讲的是真道的最低等，你告诉我是不是神的事儿？是不是神不让他明白？是。有的人不是不侍奉神，他们也侍奉神，明没明白？没有。没明白，他想抵挡真道，最后耶稣基督给他下了断定，他说：“耶稣基督说他是谁的儿女？”对不对？耶稣说他的父是谁？魔鬼。就给犹太人下这么一个断言。你们的父是魔鬼，你们是神的儿子，必能来听从我的。你为什么听不了我的话？因为你们听不了我的道。你为什么听不了我的道？因为你不是我的羊。你们是我的羊，就必能听我的声音。正因为你不是我的羊，因此听不了我的声音。你虽然到教会中间，到教会中间不一定都属神的，没到教会中间不一定都不属神，因为有的没到时间才没到教会中间，那么先到教会中间有许多人不属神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为什么招上多选上的少，这是耶稣基督亲口说的话，对不对？目的就是叫你分辨，世界中间还有一部分人是属神的人没被招上来，对不对？教会中间招上来的有一部分不是属神的人，先大的大体贪欲之音，不明白就很按错解神的道，按肉体去解神的道，他也想做师傅，自己却不明白所讲说所认定的，因此呢，你讲针对他就反对，反不反对？现在网上反对的多不多？地面反对的多不多？都，我们都是他们眼中钉、肉中刺，你信不信？信。我们都是他们在世上的看为垃圾、看为渣子，你信不信？所以他没把我们看成是正常的。跟他们不一样的，他就都以为是异端，给你变成异端。白日太阳并不伤你，夜间月亮也不害你。要往属灵的生命上应用，千万别往肉体上应用，一应用就错了。每一天提醒自己，好不好？每一天你的，每一天你早上一起来，你读经的时候，你给灵人读，不给肉人读，好不好？你读经给灵人读，边读边思想，别在那儿，我就读完了就行了。标点符号我也念准了，逗号我也念准了，句号我也念准了，破折号我也念，也不错就行了。念的声音好听一点，你在那儿肉体的读声音，你念的哪怕难听也没问题，但你边念边想，我给谁读的经？我给谁读的经？是给外面肉人读的，是给里面的人读？我给哪个人去理解这句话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给谁读这些？新人是不是啊？弟兄姊妹，可别当稀里糊涂读啊！有的人呢，为了这个，好好的读，声音好听点，美一点。当然，人都希望美一点，声音美一点就好听。那谁声音美呢？他愿听谁的？那点击率可高了。谁声音不好听，像王一浩一样，一出来声音特别的一样，别人都不爱听，是不是啊？爱听。你看我的点击率特别低，不爱听的。张伟说：“唱少。”是不是啊？爱听的有福了，因为约翰的旷野的法利赛可不爱听了，听约翰是喊的那种东西，修知主的道理，修知他的路，不爱听，是不是啊？耶稣讲道理，犹太人这个人长这么丑还讲道理，我不懂，那么小个，那么瘦还讲道理，他们靠外貌锻炼，是不是啊？靠眼睛评断人，靠他自己的内心评断人。但神是按照不按外貌断人的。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，
他讲出的话是带着属灵的权柄，是不是？他讲话像有权柄的，不像那些文士。有没有权柄？有。一说的话就带着属灵的眼光，就能光照人，就能叫人心里受益。完了，长得像土匪一样，但他讲的道岂不是土匪？对不对？他讲的道却不粗。保罗说：“我虽然哪儿粗俗啊，言语粗俗，但我的知识却不粗俗。”也证明他的知识从哪来的？从神来的。谁今天看不到王一浩讲的道是从神来的？这个人不是属于的，对不对？你多少知识都换不来，对不对？你多少文化也不能代替，这是无法代替的。因为这是从神来的，对不对？我知道我所见证的是谁，我也知道我所信的是谁，我也知道神是怎么呼召我的，对不对？你不看我所说的话，你就看神在我身上做的事情，你就知道。属肉体的人没有亮光，因为耶和华的亮光是向义人散布，对不对？他能够把这圣经中间看出这亮光，绝对不是他自己的知识才能，对不对？不是依靠视力，不是依靠才能，而是依靠耶和华的灵。耶和华的灵在那里的做工，他就有知识、有智慧，讲的话就带着权柄。耶和华要保护你，耶和华要保护你，哪个你呀？要保护你，保护你不掉头发，不掉牙，不长皱纹，不发眼睛，没有掉键盘突出，没有一个什么心梗，也没有脑梗，保护你没有脑血栓，没有半身不遂，保护你不外遇，不掉脚。你看，你以为没有人这么想的吗？如果没有人这么想的，我讲的道白讲的。有人就不想的，要保护你，耶和华要保护你，要我保护谁？保护你。那你不是你呀、啊？他待不长，他怎么能保护你呢？他都活不长，他能待能保护你吗？他保护一个活不长的，他保护一个也不死。他保护一个永不灭亡、永不衰残、永不玷污属天的儿女，从神生的，保护这个，是你的脚永不动摇，是你的属灵的人永不动摇，保护你，好不好？咱们就这么应用，行不行？行。但是神的儿子，阿门。那么那样想就是神的儿子，并保护你。他才几十年，保护他干什么？啊，掉牙跟刀吗？对不对？白头发应当的，长皱纹应当的，对吧？要艰难突出应当的，最后的衰老死亡的时候，哎呦，应当的，因为他就活不长，他属土的，你必要归入尘土，这句话不能落空啊！要保护你，保护那个肉体，最后归入尘土，这句话又落空了。你们在地上遭遇的跟世人一样，又落空了。但神的话继续不能落空，都得成就。他就世界废去了，我的话就一点一话不能废去，都要成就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咱们不能把那话随便的往肉体上应用了，那是属灵的话，这不是我，这是我。现在我天天就这么操练，这不是我，所以我把它看死，把它看活。这不是我，这是我，这是真我，这是假我，这不是我，这是他。就是我，好不好？他天天就这么操练，谁能这么操练？这是说明你是真重生的，你真得救的，你真是神的儿子，你真有重生。你不是这么操练，你弄就跳这里来，跳这里。所以主有句话，他说：“你想结果子吗？藏在我里，别在这里。因为人会住在这里头的，不信你试试看。”你不信吗？就在这里面，就是说吃什么、喝什么、穿什么、用什么，就追求世界的好处。住在这里头，就想到了生命已经长丰盛，长成男有基督长成的神量，对不对？哪个？灵人，灵人，
对不对？嗯。你往这里头，你天天求的什么？你不信试试看来，他为什么今天会说这个话？你要藏在我里面，我就藏在你们里面。这你去割结果子，你想结果子吗？想啊！睁开眼睛，就住在这里。你早晨一睁开眼睛，住在这里。你祷告的时候为这人祷告，我外面有苦难为这人祷告，求主啊，你保守我。这个在肉体中间有苦难的时候，使我里边这个人坚固不动摇。阿门。就里边这个人长大成人，结满仁义的果子。阿门。叫里边这个人长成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。阿门。有更丰盛的生命。阿门。得基督所召我们的奖赏。阿门。荣耀、冠冕。好不好？好。你为这个人祷告，不是为这个人祷告。主啊，保守他，不让他有病，不让他有病才得死啊。就是。不让他穷，不让他穷才得死啊。不让他眼睛花，不让他眼睛花，他到时候才得死啊。对不对？加勒那都年老的时候，那身体还健壮，死没死？对不对？谁能今天应用神的道，每一天往这上应用，好不好？每一天都往这上应用，就操练里面这个人。每天一想，我里面有一个人，我现在就外面这个人虽然能看得见，他已经没了，就像看不见。我现在天天要看见的是他。你不用去到处找神，因为神就住在你里面，神把生命赐给你，身体都赐给你，直接到里面找神。好不好？好，就上里面找神，神就在你里面，神正在你头里，正在你心里。阿门。就是我们所传信主的道。阿门。对不对？他不到处跑找神，有些人上南韩去找，那个南韩就是傻子。因为神的应许是，神正在你口里，在你心里。你跑南韩去找，南韩哪有好东西啊？没一个好东西。这一次跟他。那些好像宣教会接触，我才发现他没好。除了传那些邪的，就传那些邪的，根本不往正路上弄，净传那个世相神学、成功神学、经济学、保养学，是不是啊？净传这些东西，谁听见谁能得益处呢？咱现在的一心的，不跟任何人，不跟那些任何的教派来联络。不是说不联络，他要往咱们来行，咱不能往他那去。他上咱这地方，他向咱们，在咱这里求，在这里头去追求，去得这真理，那可以，行不行？行。咱们不上他那去追求，他那里没有真理。你不要不相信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现在也接触了，你看。好像宣教会多少错误，你再看平约瑟多少错误，是不是？还有那个小兵林辉辉、江小博，是不是？江小博、江永牛，还有梁崇岳、江秀琴、赵荣基、布永康，这些人他们不全拿俺那套东西吗？有对的吗？拿出一个，未必拿出一个。有的人上这看看，上那看看，看看有没有完好讲的更好的。真没有。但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在这道上你站住，你要这么想的，你在这道上肯定没站住，对不对？那也不能光听你自己的，咱也得听点别人的。那你没完好没兴起来，那些人都灭亡了吗？你看，你说丑不丑点吧？这样的你怎么劝他也没用，因为他那淫妇的心肠，他不认不清什么是真道。他听了这么多这么长时间，他没认清，说明他没认真听，对不对？你看被盗的人，个个都没认真听，认真听的人不会被盗的。对不对，弟兄姊妹？所以希望弟兄姊妹，我这样的专题讲到你要多听。
你把这个救恩真理啊，这个专利怎么搞明白？这是你的，别人夺不去的，是不是啊？是。你说这个专利讲到你没听明白，你听谁的你都不会听明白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谁也不会给你这么讲的，这是一个专题的讲道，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。给你自己听，别给别人听啊！有些上班教会就给别人听，这句话肯定说他，这句话是说他，反正会说我。你别给别人听到，别给别人带，我叫教会人，给自己带心，行不行？行。就给别人带了，你说，就手拿手电筒，专门往别人脸上照。所以你听到的时候，你的心态特别特别，要放正你的心态，给自己听到，别给别人听到，好不好？好，按正义来，直接用主的道，好不好？好，现在咱们已经吃干粮了，就得应用了，在实践中间应用，不应用的话，不知道哪一个地方把你扭曲了。隔几天调研一部分，隔几天调研一部分。但愿主我们听到的，不管是地面教会和网络教会，都能在真道上站立得稳。阿门。别净的听人话，不听神话。有许多人听人话胜过听神话。我经常就责备人，听人话胜过听神话，不听神的话，是不是啊？神的话在这里隐藏的，人的话在背面上，从面上看是人的话，但背地里隐藏神的话，经意是神的话。经历圣经中间的灵异是给耶稣做见证的，你没看到灵异，你光看到外面的字是人的话。你看大卫说的话，他说我要向山举目，这不大卫的话吗？其实是谁的话？那山是主耶稣，对不对？那山是天父在地上立下立下的山，我们必须上山，向山举目，亚伯拉罕向山举目，对不对？大卫说我要向山举目，举目是从下往上看，看谁？看主耶稣，好不好？那山就代表天上，他是高处，我这低处，我从下边往上仰望，不是俯视，是仰望。俯视是我站在上边往下，这叫什么呢？俯视。仰望，我要向耶和华仰望，是从下边往上仰望。神在哪？在天上，对不对，弟兄姊妹？所以你看这话，就是从面上看是人的话，是不是人的话？从经义看是谁的话？神的话。从灵义看是神的话，是不是啊？你得到神的话了，得到灵义，证明得到神的话。你没得到灵义，证明你没得到神的话。这句话不是你的，没得着。你还有多少未得之地呢？你有多少未得之地？就是圣经中间每一句话你都得得到。耶稣说：“凡我所教育你们，都教导他们遵守，就常与你们同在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”那么圣经有多少话语你没得着？你没得着那地方叫什么呢？荒地。你得着那地方叫田地。听没听明白？你得着那个地，这叫得产业。对不对？以色列进迦南地，凡被异族所占领没得着的，那就不是他的地方。凡把异族给征服了，所占领那块土地就是他们的产业，好不好啊？什么叫得产业？你得到多少道，就给你多少产业。产业，你看到哪里？神就赐福了他，这句话听懂的吗？来，你举目向南、向北、向东、向西，举目观看，凡你脚掌所踏之地，都要赐给你们业啊！这叫产业。圣经有没有应许？圣经所有的话，你都以属灵的应许接受来，就是你的产业。你就得着这句话，得着这句话，就等于在天上给你留下一份产业。你净得到那个肉体上的，就往肉体上扔，一个产业都没得。肉体没了，就全没了。就像什么呢？考试的时候，你答一个什么呢？零蛋，零蛋，虚空吗？
的，不是吗？是不是？是。所以圣经话的奥秘就奥秘在这个地方，它在它有灵异，还有自己。那灵异它就是给耶稣做见证的。我把圣经所有的话，不管旧约、新约的话，它正面教导的话，我都领受起来。所有的应许我都领受起来，等于得到神所给我的产业，好不好？你们要与基督同受苦难，必同得荣耀，这是不是应许？是得没得着？得着了。得着，我不从肉体这个方面去领受，从属灵的这方面去领受，证明这句话我得着。我得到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产业，产业得多了就是奖赏、冠冕、荣耀。我在患难中间没有发一句的怨言，而是我是甘心乐意接受这个苦难，不发怨言的，奖赏多大了？奖赏多大了？听没听明白？我从属灵这个角度去正面去领受神的道，神的应许，好不好？正面去领受神的话语，这叫应用神的道。反面领受神的话语，这不叫应用神的道，跟神的应许是什么？反的应许，那我就没得到这句话，听没听明白？产业的丰盛就是你生命的丰盛，你产业你得到一定，产业得到一定的程度了，你的生命就达到一定程度了，那么生命开始丰盛，对不对？应许得到，产业就得到，产业得到，生命就。生命当中的荣耀冠冕都是你的，你要留一些未得之地，给自己留下许多的遗憾，好不好？完后等到我听不了太深的，不信试试看，不信试试看，都所有在那个不血眼侠姊妹要不要听我讲到？要的。张弟兄要不要听我讲道？他说我不用了。几十你说你不用了，你几十你就记过，你有文化你也得掉下去，是你得不了这个产业，对不对？都得听我讲道。你不要什么王浩比我文化更浅，我文化更深，我不喜欢他，这跟文化没关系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要听，你要听不吃亏的。对不对？你为什么不吃亏？因为你从起头就是从这听的，你必须坚守，放下自己，没有自己，别觉得自己，哎呦，我现在不用了，用不用？用用，必须用。保罗说：“你们做王了，凡不是做王的时候，对不对？”对。现在就是领受道的时候，谁能够谦卑下领受主的道，那么谁就结满仁义的果子。阿门。谁能够结满仁义的果子？这就是你的产业，别给自己留下遗憾，别给自己留下未得之地，对不对？这产业就是你没得着的这个地方，这叫未得之地。你凡你能够领受的这个话，这应许能领受，而且能够在实践中间应用出来，这都得着了。那么你要没得到这块土地呢？你没得到这个应许呢？你就没有产业，没有产业，你生命不丰盛。那将来在天国的没有奖赏，没有冠冕，好不好？听没听清楚啊？听清楚。所以这是为你们，不是为我，是为你们，为众人，叫你去踏遍，你所踏遍的就是，你不单要去。领受圣经的真理，而且把所有的都经历出来，经历中间去应用出来，懂吗？好不好？信道，经历道，去应用道。咱先别说讲道，讲道那是做执事、做监督干的事儿。咱先别说，咱现在去，现在要怎么样呢？啊，听道、信道，然后呢，去应用道，去这个道应用在实践里面，好不好？在实践中去经历它，经历完了之后应用，把这道应用出来，每个人都应用到，遇见什么环境就应用什么道，对不对？
遇见什么逼迫就用什么刀，遇见什么鬼就拿什么刀，听不听的？遇见什么试探就拿什么的宝剑，听懂了吗？你看你的荣耀大不大？因为他得结果子才能得荣耀。你们多结果子，我父因此就得荣耀，是不是这么说的？他多得荣耀，因为是因为你结果子。你为什么结果子？因为你在道中间呢，能够在仇敌面前去应用道，去彰显了什么道？用消灭仇敌，用道打败了仇敌，好不好？彰没彰显神？彰显。彰显了神的道是有能力的。神就借着我们这群人把道这个能力彰显出来，对不对？神就借着这一个时代的人，特别借着中国这块土地的人去彰显神的道。听没听见？听见彰显？你应用呗，才彰显。遇见这个事儿，忘了，忘不了那个地方。那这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有没有这样的人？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现在什么办都得放下，好不好？怎么办都得放下，唯有一个办就是应用。第一件事，假如你遇见一件事，第一件事要干什么？应用神的道，记住了吗？第一件事就得应用神的道，不管弟兄姊妹哪一个，你今天只要听见这道了。遇见一个问题了，你第一件事就是用神道。你用神道等于应用神的道，你不用神的道等于不应用神的道，对不对？对。头顶摸个头顶上，应用要应用人的办法是应用神的道，对不对？都得看看，都没听明白。再说看看啊，看看谁能够应用上，对不对？看谁能应用上，大家抖个起步，看谁能应用上啊！抖个起步来，下面抖个缓降，抖个起步，看谁能用上。咱的车都带着抖坡缓降，不用你踩刹车，你只要把抖坡缓降一按，它自动的，它慢慢自动滑下来，它自动的，不用踩刹车，也不用加油门，也不用，你只扶好方向盘就行了，剩下的。他自己来，保证的不会给你刷下一个，刷下一个，不会这样。他走过管家一点一点，他自己缓慢的讲，这叫走过管家。还有走过起步，凡学过车的人都知道走过起步，这是最难的一关，对不对？咱们今天在上坡爬的时候往山上上，是往山上上。亚伯拉罕往山上上，罗德走平原的路行不行？不行。天使告诉他往哪上？山，往山上上。现在咱们基督徒从正往山上上的时候，往山上上的赶不上趟的多不多？多。似乎是赶不上，似乎为什么赶不上了？就他前面领道出问题了，他下面的。大部队行进的时候，往山上上的时候，上不去了，上不去，他就得往下滑，往下滑的时候，你这些傻瓜，他说往上上的人是傻瓜，而他们是，金瓜。是不是啊？所以我希望弟兄姊妹往坡上上的时候，他说往山上，往山上代表着十字架。上到自己身边，往哥他上，往堕落地上，往基督所去的地方上，就是他去忍受他所受的凌辱，这叫往山上走，就是背十字架走天路。听没听明白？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一定每个弟兄姊妹记住一件事：应用。好不好？好。往哪应用？最后弟兄姊妹清没清楚啊？清楚。最后我会讲如何的应用，好不好？好。前面圣天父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带领我们的弟兄，叫弟兄姊妹能够
从你那里领受从天上来的教导。阿门。因为你说凡我所教导你们都教训他们遵守，就常与你在常与中间。你的话必要在我们中间成就。阿门。属神的儿女必要遵守你的话。阿门。属神的儿女必要应用主的道。阿门。属神的儿女必要结满仁义的果实。阿门。必要在基督耶稣的生根建造。阿门。必要在基督的生命中间去寻找自己。阿门。在基督里面去寻找自己。阿门。不在我里面寻找自己。阿门。因为只有在基督耶稣寻找自己，才能寻找到阿门真正的属灵的生命。阿门。因为你就是生命的粮。阿门。这生命就是人的光。阿门。我们在你里面生根建造，就没有生命的光。阿门。谢谢天父的恩典，按照你的旨意保守你自己的众教会。阿门。你的众教会都在基督耶稣里生根建造。阿门。按照你的旨意来带领你普天下的教会。阿门。凡在创立世界以前遇见拣选的儿女，必带到你的真理里面。阿门。他们都能接受真理。阿门。并且能够结满仁义的果子。阿门。叫每个弟兄姊妹都会应用主的道。阿门。谢谢天父的恩典。阿门。按照你的旨意带领你自己的众教会。阿门。使你众教会都在真道上同归于一。阿门。就在基督耶稣的真道上合一。阿门。就在基督里面生根建造。阿门。谢谢天父，按照你的旨意继续的生根你自己的教会。阿门。应允我的祷告，感谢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好，感谢神的恩典，神赐福弟兄姊妹。阿门。